残酷的拼接。一张照片上的世界两端，长安君 ID Changan J， 和平与战争，繁荣与毁灭，生存与死亡。当两个极端出现同一张照片上会是什么样？这些惊心动魄的图片不断提醒身处和平国度的我们，世界从未真正和平过。战争的残酷，没有一个人能够置身事外。Yugur Balan， 一名来自土耳其的网红，在 Instagram 上的人气很高，但与一般博主不同， Yugur Balan 不发美食，没有旅行和健身，而是分享了许多他的拼贴照片，一边是和平，一边是战争，一边是无忧无虑，一边是流离失所，一边是生活富足，一边是艰难求生。 Yugur Balan 说，他希望通过拼接引起人们的思考，他希望所有人能生活在家园和平，世界和平。这句话里，同样的年龄，有的孩子在幼儿园里无忧无虑地搭建乐高，每个小小成就都让父母雀跃，而这个阿富汗的儿童在贾拉拉巴德的煤厂工作，他娴熟地挥动榔头的样子，俨然对这份苦工习以为常。跷跷板的两端是两个世界，一头是岁月静好，幸福洋溢，一头只有断壁残垣和不知道会不会到来的明天。雨果在《悲惨世界》里这样写，光看过男人的悲惨，等于什么也没看见，应该看一看女人的悲惨，光看过女人的悲惨，也等于什么也没看见，应该看一看孩子的悲惨。没有什么能比在本应捧着吉他高歌的年龄，却捧起了杀人武器更悲惨的了。看，那么大一条鱼，今晚孩子们可以加餐了。看，那么长一排弹药，今晚谁的爸爸再也回不了家。这张拼接图实在太震撼了。左边的新闻图片曾获得2015年法新社年度图片奖。一名叙利亚男子看着他在空袭中丧生的女儿欲哭无泪，逃离这人间炼狱，谁说不是一种解脱？宝贝，下辈子别做爸爸的孩子，去当和平国度的孩子，睡一个安稳觉。遍地的鲜花，遍地的武器，阳光背后总避免不了的阴影。这个世界不缺少痛苦，但有的人出生就没得选，即便炮火连天已经成了生活常态，尽管美丽的家园已成回忆，就算没有豪华的浴缸，孩子们也要好好洗个澡，舒舒服服，干干净净，说不定明天就能迎来和平。左边这张照片，饥饿的苏丹赫赫有名，其拍摄者为南非的自由摄影记者 Ken Incarter。 凭借该照片， Ken Incarter 于1994年获选普利策特写摄影奖。在得奖的两个月后， Ken Incarter 因承受不了舆论对他见死不救的指责，自杀身亡。有些人能活下去，看到第二天的太阳升起，可能就花光了所有运气，但为什么偏偏选择战争而不是健康？这个问题我不懂。镜头，汲取美好，炮管，破坏一切。你喜欢斩男色，还是牛血红，或者迪奥999烈焰红唇？另一个世界的姑娘们，她们没有选择口红色号的机会，她们熟知的只是子弹的型号，并不是所有的绽放都属于春天。世界上还有一些绽放尸横遍野，竞技体育是和平年代的战争，我们为荣誉而战，在真枪实弹的战争区输了是要付出生命代价的。把手比成爱心的形状，并不总意味着爱与和平，可能又是一场杀戮的开始。右边的女孩们在2006年以色列黎巴嫩战争期间向炮兵部队的炸弹发送信息，左边的小女孩因战争而不得不逃离她的国家的女孩正在希腊纳米宁的墙上涂鸦，我们没有征服世界的野心，我们只想安全长大。同样是走 T 台的走秀，难民的逃离，我真的相信了人间也有天堂和地狱之分。衣着褴褛，目露恐惧，这个小女孩可能在上一场空袭中失去了父母，
他紧紧搂住志愿者送给他的玩具小熊，这是他在世上唯一的亲人了。有人住高楼，有人在深沟，有人光万丈，有人一身锈，人如蝼蚁，命如草芥。这个世界不是一个圆圈，只有一个中心，而是一个椭圆形，有两个中心，一个是破坏，一个是重建。眯起一只眼，瞄准的是绝望还是希望？带刺的不一定是玫瑰，也可能是铁丝网。有的人衣冠楚楚去上班，有的人腾空双脚去天国。纸飞机对一些孩子意味着远方、梦想和自由，对另一些孩子却意味着空袭、炸弹和逃难。在拯救世界之前，谁来拯救被战争伤害的无辜的孩子？孩子，也愿你们也有一个充满阳光、欢笑、缤纷气球的童年。It blew a leg， 再次致谢。